乡亲朋友，大家好，好运动时间来了哦！看到一鸣老师，这当有精神爽嘛。热心呢，要教大家做马个动作呢。我知道安尼客家电视台啊，真嘅当用心。一鸣老师为了录影之前哈，为了教大家做瑜伽之前，就心都当感动，讲啊，有安尼机会哈，可以了按好诶1000多年的。瑜伽印度传来的历史哈，瑜伽按好的安尼方式，好来跟乡亲朋友分享。尤其呢，玉梅老师又攞佢设计到变成运动型呢，好，一陣呢，安尼做乜嘅呢？做樣嘅，然後安尼腸嘅哈，嘅腸胃蠕動變好哈，然後就唔會安尼行通啊，佢唔會便秘啊，佢唔會胃脹氣啊，就留本嚟那個下盤那個安尼。手法變得較好哈，講，安尼肚子不用呀咩？平常喺冇按摩到哈，你會知道講啊，肚子脹啊哈，腸胃蠕動唔好，好，故所以下呢，鐵哈，先坐定哈，你坐定，因為老師都有拿一個瑜伽磚，你都看呢有乜個瑜伽磚，有乜抱枕哈，乜個就冇相關，主要就係利用佢哈做按摩，你也看一鳴老師哈，你也不用肚子呀，哈，吐氣的時候。好，都是捲落去，好吸氣的時候，身體來上來，好，慢慢的向前，好，慢慢的向前，就會肚子，好，肚子會按你很有嘛哈，按摩到，好，慢慢的吐氣哦，慢慢吐氣，不用多呀，好，慢慢不用多呀，那手哈不用到前面，好，手不用多呀，額頭不用多呀，好，等下頭氣，深呼吸。好，一鳴老師放起來哈，都側邊本大家看，好，慢慢的吸放起來，好，也安尼意思呢，最後安尼肚子哈，一鳴老師想到講，又有瑜伽磚，又丑多樣哈，一鳴老師想到講，因為按簡單的方式，好，鄉親朋友啊，順放本大家看啦哈，呀，瑜伽磚不用多樣，好，吐氣的時候捲起來，看下肚子安尼，太上嘛，安尼捲起來。好，吐氣，捲入來，好，脊椎拉長，好，慢慢的身體，身體中間像夾三明治啊，你用嘛？吐氣，不用下來，好，慢慢的數，不用到前面，好，不用呀，好，第二頭氣哦，吸氣，吐氣，吸氣，吐氣。好，慢慢的吸氣放起來。鄉親朋友，一隻動作頭也太氣，因為樣誒，因為人家有一個瑜伽磚啲按電誒，要按電誒，迄安尼個安尼肚子就會安尼要給壓縮，就會促進安尼腸胃蠕動。好，那你按摩咩啊？安尼傾下去，不用要按壓放，按壓放，要做迄按摩原理咩？故說人用瑜伽磚按呢個方式，等於係一個按摩原理。冇瑜伽磚的話，你都面床上有抱枕咩？好，沒有枕頭，有抱枕有枕頭，就不用要按電呢。你就按呢，停都要慢慢的哈，按呢傾都要，你可以吞數，吐氣，好，你就可以讓佢吞數按呢，按起來按呢，好，鄉親朋友，你就停都要頭抬起。你就會發現啊，那個肚臍眼周圍哈，那個肚臍順方哈，有很多太陽神經叢，所以那能量核心的能量就都那肚臍眼，都那肚臍順方。那你到底按摩的話哈，你就會懂簡單的促進腸胃蠕動的方法。好，然後呢，一鳴老師要摔下來哈，摔下來，你企在呢，你企出咩？那個。嘅安尼循環，好，較冇辦法嚟到人哋肚子。故所以下一鳴老師呢，要摔下來，教大家呢，一樣嘅，哈，做抱膝壓腹式一樣嘅，然後教大家用腳嘅安尼身體哈，你坐定你向呀，你坐定你係安尼咁放起來，你坐定嘅時候你較唔好做，會較吃力。你摔定起呢，你會知道講，你摔定我。動作呢會較自然，你坐定的方面做得好，按你吐氣，一隻動作按到抱膝壓腹式，你做按你好吐氣，胸脯放起來。
好，乡亲朋友有看到吗？就是老人大腿尽量靠胸，哈，用大腿的安尼太脚臂的安尼力量哈，按摩到个肚子，哈，促进安尼肠胃蠕动，看有没有便秘，哈，好，因为老师从开灯做，哈，抽灯做，哈，到水灯做搞大家，有按多种方法，看方便，抽到来，好行到来，做到来。好，人家抽张来哈，抽张来，好，慢慢的右脚弯曲，好，弯曲以后靠近大腿，好，同样按呢，右手拿落来，好，吐气，好，你就按呢，停留啊，停留，慢慢的吸气，好，慢慢的吐气，那停一下，慢慢吐气，吸气，好，慢慢的吐气，好，放起来。好，做嘢呢，你抽张来，你膝盖抽张来哈，啊，脊椎哈，人个两骨啊抽张来，好，慢慢的，你假使讲老师我冇办法按脚，你就慢慢的安尼哈，好安尼吐气，放起来，安尼咪可以啦，安尼肚脐有嘛，肚脐要按摩到，哈，安尼对安尼个肠胃蠕动，啊，变到要停留，停吐太气。好，慢慢的吐气，掉下来。好，也系坐凳哦。好，水凳的时候用来做呢，水下去声音哈，唔得顺风。好，慢慢的水下去，这样我们也会舒爽哈。慢慢的水下去，好，水下来的时候，同样，然后水放起来，好，不用身体不用张来，好，右脚慢慢的吸气，好，训练人个肚脐的力量。好，弯曲，好，慢慢的吐气。同样啊，安尼手咪变了呀。好，停到呀，你当你水冇去哈，当你水冇去，先好，抱膝压腹式，好，慢慢的放起来，上半身起来，好，吐气。乡亲朋友有嘛？有老讲下坐在你给你动作同样哈，慢慢的吐气，停到呀，好，停一下，好。头摆人讲，头摆人讲有啥动作，很多拔瓦斯啊，所以肚脐啊有胀气啊，哈有屁放不出来啊，有屁排不出来，你就按呢，好要按到拔瓦斯，吐气。头摆人那个按呢形容词哈，较土啦，唔过系动食材，好慢慢的弯脚吸气，好慢慢的吐气，好，你都做讲本大家看。故说我叫我徛高高，本来就印象深刻。好，慢慢的吐气，再放起来。好，身体放起来，就参加按抽的样没哈？身体放起来，吐气。好，停到呀。好，第二头抬起哦。好，慢慢的吸气，吐气，深呼吸。好，慢慢的脚伸出来。好，要按到拔瓦斯。好，右脚做完，左脚，好，两只脚做完，一只右脚做完，左脚做完，两只脚，好，弯曲，好，抬起来。当你睡梦以前做一只动作，好，按摩人个腹部，天一走放起来，就较好行通，就较唔会便秘。好，记得咯，要下巴唔好安尼哦。你下巴往后抬起，将近会受伤啊！哈，同样收下巴，好，慢慢的放起来。停到呀，好，吸一口气，吐气，好，搁吸一口气，吐气。你假使讲呀，身体做较松软些哈，呀手肘握手肘，安尼，好，第二停。你就当享受，这参与老人床的按摩啊，老人肠胃按摩，老人个肚脐按摩，你会吃到肚脐咕噜咕噜咕噜，好，慢慢的吸气，吐气。好，放下来，吸气，好，放轻松，好，也系听一只动作，听一只动作呢，好，按到了去，好，扭转，你脚弯曲，好，手打开来，脚弯曲，手打开来，好，按你扭转，左片，右片，好，有冇按摩到也喂，左片，右片，好，咪可以放到呀，吐气，好，吸气。吐气，也就是加强型的咩？你就按摩肚脐有冇？也也会，也会，那左边、右边，迄咩也会拢做到。
好，你知道讲啊，当日做都动手的，你脚，好脚，好，安尼老鹰绕脚，没同样安尼，左偏右偏，好，左偏右偏哦，好，乡亲朋友，一个动作动又好又动舒服，左偏右偏，好，慢慢的打开来，好，吸气，好，放起来，迄个同样啊哈，侧边，好，安尼慢慢的放起来，好，放起来，乡亲朋友。主要是老太家讲呢，用的帮助给肠胃蠕动，用的呢老给安尼都市哈做多按摩，动作动简单，呢哈，透一个方便做的哈，比如瑜伽砖、比如啦哈，水电啦哈，抱膝压腹式啊，安尼给很多拔瓦斯。好，按摩出好水电液哈，各位左偏右偏扭转，做扭转好，也会扭转。你只要愿意动起来，你总会放起来挺同一下，你就会带本全身呢促进血液循环，帮助你排毒，帮助你健康。好，呀，记个动作好，做到呀，撩一下哦，调呼吸，放松呀腹部的肌肉。深呼吸，调息一下，好，歇困一下，撩一下。